继续来看中国低影音的平台抖音，最近是流传一段影片，是民进党团的干事长吴思瑶甲总调郭建明在烧金的影片。吴思瑶讲，伊一定会提出着告诉告到底。迄段影片的笑号自称是金门战车陈玉珍，陈玉珍本人嘛撮一条，伊讲伊根本都无抖音的笑号。吴思瑶嘛来赞声，讲伊相信国会议员有道德上低的限度。柯建铭今天在这里预言，台湾在民进党手里可以说暗无天日。民进党团立法院总调郭建明，则伫中国的抖音疯传深贵的假造影片，想要到伫党团的记者会，和干事长吴思瑶共同作证的画面，嘛伫抖音顶端疯改造两个人烧金的影片，甚至搁加禁止未成年的号字。吴思瑶是气甲话要提告。我也不敢，也不想去看这个恶心的影片，我会来依法提告，我一定会追溯到底。这个账号到底是不是陈玉珍委员本人？倾向选择相信，国会议员应当也还有起码的道德底线。讲相信不是哪样立委陈玉珍做的，而讲到伊嘛是因为发布影片的抖音，竟然合作金门战车陈玉珍。实际查落，这个笑话已经红态度。陈玉珍前一天红采访，马强调家己根本就无抖音的笑话，而且没安尼网络攻击，真无道德。我自己要看那个影片的时候，我非常的痛苦。我是一个相对有社会地位的国会议员，我都还承受这种心灵上的伤害。希望要加强来落实对于平台业者的管制。我的责任是不要有下一个受害者。中国抖音的平台透过深贵影片打击政治人物，早就已经不是头一摆。这个唔但吴思瑶，嘛看到国民党的立委陈玉珍，哪里共款拢是受害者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